享受游戏，热爱生活。大家好，我是孟轩，欢迎孟轩的加入 MC 是科学的 2.0 版本。以下内容一键三连可见，点赞过10000就更下一期。今天我们将把我的世界与真实生活完美的连接在一起，他们将会发生怎样美妙的化学反应呢？在真实的 MC 当中，生锈是种很常见的情况，只要是我们的铁制品、铁块、铁剑、铁斧，或者是我们的铁装甲，都有会被雨水淋湿过后发生一个生锈的变化。在真实 MC 中，我们长时间使用同一个拉杆的话，拉杆也会出现年久失效的可能。如果这时候我们再去强行的搬动我们的拉杆，拉杆很有可能会被我们强行的给掰坏下来。在真实 MC 中，挖矿依然是一个必不可缺的一个环节。可你有考虑过，在挖矿的时候，我们依然会被我们的矿物身上所带的一些染料给染红我们的身子，比如我们挖煤炭，身子会被染成黑色；挖我们的红石，身子也会沾满我们这个红石粉的颜色。在真实 MC 中，腐肉是绝对不可以使用的，尽管你是在非常饥饿的情况下也是不能使用的腐肉。一旦你不小心使用了我们的腐肉以后，你的身子会出现恶心、头晕、想吐的症状。在真实 MC 中，物理引擎当然是必不可少的。如果我们砍伐一棵树的正中央，树的上半部分也会随着整个的中央消失而直接掉落下来。除了我们的树以外呢，我们的天梯如果直接放置在我们的一个树的中央进行一个引爆的话，我们的树会直接被我们的天梯给炸翻飞天。在真实 MC 中，使用苹果是种非常常见的情况，不过苹果中间的苹果核是不能使用的。苹果核内含有少量的有害物质氢氰酸，氢氰酸大量累积在体内会导致头晕、头痛、呼吸速率加快等症状，严重时可能导致出现昏迷的症状。在真实 MC 中，除了有非常科学的物理引擎和非常科学的实物道理以外，还有非常逼真的画质。比如我们的火把在拿出来以后会冒出浓浓的白烟，或者是我们在挖矿的时候，我们挖碎这个矿物都会爆出非常真实的粒子效果和特效。在真实 MC 当中，我们绝对不会像原版 MC 那样子直接把矿物扔入熔炉就可以直接获得我们的矿物，而是需要先把它们丢置在一起，然后进行高温的加温进行一个融化。融化完以后呢，我们需要把这些融化的液体全部放置在我们已经准备好的一个容器当中，在容器里面进行一个冷却，待它冷却完成以后，我们才能得到我们真正想要的矿物。好的，那么本期的加入 MC 是科学的就到此结束了，点赞超过10000立马更新下一期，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吧，拜。